艺术来自生活，用灯泡点亮生活的美，白色打底，湖蓝画天空的渐变，一些远处的山呢分出明暗，黄颜色提亮下方浅绿色，用到一支小笔画出明暗关系的小的树丛，非常的简单。下方黑颜色的一个亭子，画出一些岸边的小草倒影，以及一个古风的小姐姐，远处的大雁，非常简单，期待爱心，谢谢。